他两兄弟一人抢到一个女人做老婆，只要是到深山露营的游客，男的会被他俩当场处决掉，而剩下的女人会被带回家中做老婆。这两人为何如此变态？原来就在刚刚，长毛开着车，带着自己的女友小美，打算到森林深处去探险。可车没走一会儿便抛锚在路边，长毛来到车前检查故障的原因。可此时在车内的小美总感觉周围不太对劲，此时小美狂喊男友，但还是被大山偷袭。随后女友下车，缓缓来到车旁呼喊着长毛。可小美不知道的是，大山竟在她身后，并迅速将她掳走。随后大山将小美带回屋子里，用一条大铁链将小美锁了起来。而昏迷中的长毛却被小山拖到外面，当场被解决掉。很快转眼间几个月过去，小美也意外怀有几个月的身孕。此时的她每时每刻都在想，怎么能够逃离这伤心绝望之地，可仅凭她一个人的力量，根本无法逃离这两人的魔爪。但就在第二天，又有几名游客来森林里打算探险，可不幸的是他们的车又一次倒霉的坏在半路上。没办法的马德只能和金发妹两人前去镇上寻求帮助，于是留下一对情侣原地等候救援。马德两人走到一处农家仓库内，可迎接他们俩的也正是杀人不眨眼的大山。马德向大山说明了车抛锚的情况，大山得知情况后并立马说到自己不会修车，不过可以帮助马德叫拖车。大山假装拿着电话帮马德寻求救援，接着大山当马德背对着自己的时候，他拿起工具猛砸向马德的头。金发妹见状想逃跑，但门已被锁住。突然大山走来一棍将他打晕。当马德醒来时，竟发现自己却被铁链牢牢拴住。大山见马德苏醒了过来，便立马用电棍将其又电晕了过去。另一边留守在车上的大壮和翠花，他俩无意发现车前的不远处竟出现非常的诡异，一幕一闪而过。于是两人打算下车前去一探究竟。可就当两人在疑惑刚刚究竟是什么时，突然小山冲了出来。虽然小山憨头憨脑，但骨瘦如柴的大壮明显不是小山的对手。这憨头憨脑的小山还懂补上一刀，随后小山提着武器马不停蹄地追赶着翠花。